啊，下午的时候小罗会在这边。对，新街口。同学，我的头像是一只猫。对，价格问题直接那个抖音能订车吗？可以的，可以的，可以到我们现场来，我们在南京新街口德基这边，德基广场这边，然后大家可以，你也想打喷嚏，四川地震我们就可以了啊。有任何价格上问题、寻车问题都可以直接私信我们，因为今天直播间人也多，小罗很难一一回复在直播间一一回复大家啊。只要私信我们的，小罗都会回复后台的，好吗？想打喷嚏。你盖住裙子。灰尘吗？还是啥？不知道。欢迎大家。不是所以小熊如果本身购买的话要200多块钱的。打喷嚏是有人想你，我谢谢你。我想，可以给我张纸吗？我想擦鼻涕。对，然后我们现在所有的购置税活动以及我们的这个置换补贴都是在这个活动期间正常给大家正常给到这个抖音也可以，或者发某书也可以，集赞到66个赞的话，就是说可以免费领我们的凯迪拉克小熊，好不好？可以直接来啊。好的啊，靠大家了。我又想打喷嚏。新街口德基。哎，对。我想打喷嚏。掩面一下吧。我感冒了。小罗是全职啊，你可以找小罗提车啊，随你。我感冒了。啊，这么热的天。我又想打喷嚏。